先看一下我们今天的哎，今天我们新的还是一个新的构图。今天我们是什么？是个则字形构图，就是原则的则，就是我们主要的景致在我们画面的左半部分对吧？在我们画面的左半部分，右边是以云和水面为主，对不对？所有的画面景致都安排在画面的左边，右面是虚的，对吧？实虚，这就是我们这个束缚的常用的则字形构图。对，可以后面可以把这个则字打在我们公屏上，大家加深一下印象就是我们今天的构图以则字形构图，是个则字形构图。对，这也是我们束缚常见的一种构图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们束缚的构图，之字形、则字形、虚字形、假字形、游字形，对吧？这也是常见的一种构图方式。对，则字形构图，这是以江南水乡，以江南水乡一个小景，我们今天也是画成一个四时整章的这是个小稿，然后我们放大成四时整章。对，则字形构图。画之前，我们先把毛笔洗干净，对吧？用的这个中号毛笔尖号，把笔洗干净以后，笔尖去调墨。大家记住笔尖去调墨。你看，蘸清水，笔尖调墨。调好墨以后，也是由近景的山石开始起笔近景山石我们开始起笔。笔尖调好墨，生宣。对，我们现在用的是4尺生宣。我们现在我们课程里边都是以生宣为主，小的作品还有我们大幅的作品都是以生宣为主。你看由左下角起笔，因为我们所有的景致都在左边你看先画近景的山石。我们常讲先勾什么？先勾山石轮廓线，对不对？先勾山石轮廓线。先把山石轮廓线勾出来。下面就是什么？内部结构分三面。你看，内部结构分三面就是我们常说的十分三面，对不对？十分三面，你看，对不对？十分三面，前左右，对不对？3个块面结构先分出来，1、2、3。先把这个十分三面的3个结构分出来。下边就是什么？明暗结构，对吧？明暗皴擦来体现。我们去皴擦它的暗部结构，你看，对不对？先皴擦它的暗部结构，把我们山石的明暗关系、明暗层次，我们先分出来。先分出来。我今天用的，你看，是不是？我们今天用的什么？披麻皴，对不对？披麻皴。大家记住一点，还有什么？现在记住一点什么？我们南方画南方的景致以线为主，北方以皴为主，块面结构，对不对？我们南方呢，画南方的这种景致以线为主，这是一种南北方表现山石的技法、笔法不同的地方。看，这是我们近景的山石。看起笔先勾山石轮廓线，内部结构分三面，对不对？然后明暗皴擦来表现。这是
近景的一块大的山石，哎，下边小山石，哎，做一个补充，对不对？哎，做一个画面的补充，也是它的山石结构也是有大有小，它的形状也是，对吧？有方有圆，哎，有方有圆。近景的山石，哎，以什么？以小见大为主。哎，近景的山石都是以小见大，小的山石，哎，包围一个大的石块，哎，这样的结构。你看，对吧？左右，对吧？都是以小山石围着一个大的石块。哎，这是我们常讲的啊，山石的这种大小的关系。你看，哎，大小的关系。下边就是构完山势以后，哎，构完山势以后，我们也是先处理什么？哎，先处理前景的树木，哎，先处理前景的树木。先画一个点叶的树，哎，我们先画一个点叶的树木。常讲石分三面，树分四枝，对不对？哎，你看啊，把我们树的前后左右的树枝，我们去，对吧？把这种关系要画出来啊，要把它体现出来。树头，然后树干，你看啊，先画树干，画完石头以后，下边树干，左边结构完成以后，右边结构线过来，你看。哎，注意，我们出枝的这个结构分叉的地方，它的结构线要注意分出前后。哎，分出前后，你看啊，前面的树枝它的分叉结构线是在我们主干的结构线的前面，对不对？哎，这就是前面的树枝。哎，要体现出它前后树枝和主干的这个关系啊，要把这个关系我们交代清楚。勾完以后，你看啊，右边的这是左边，看左边的小的树枝，对不对？哎，再出一个向上的，哎，后面的出枝结构它是在什么？在主干的，你看它这个分叉的时候，它这个结构线是在主干的后面，哎，在主干的后面，哎，前后左右，你看啊，我们出后面的树枝的时候，你看，哎，出枝过来。你看，哎，中锋用笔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它这个枝就在我们出的这个分叉的结构，就在我们主干的结构线的后面，对不对？哎，这样一看就是，哎，这是后面的树枝，前、后、左右，哎，这就是我们讲的啊，树分四枝。近景的树木，你看啊，对，我们要画近景的树木的时候啊，树干一定要什么稍微大一点，因为什么？它是近景的树木，它不是中景，也不是远景。我们近景都是以树山石为主，所以说啊，画的树干，对不对？稍微高一点，稍微高一点，它是作为近景的一个，对吧？近景的主要的一个景致，所以说画的时候啊，前面的树可以画的稍微大一点，比山石一定要大一点，高一点啊。大家常看，你看啊，我们常看什么？比如说你常看这个传统的这个构图，你看画传统的那种山水构图，是不是？你看它近景的
都是以什么为主啊？近景都是以山石、树木为主，对吧？近景都是一组，各种点叶树、夹叶树组合在一起，它形成一个近景。然后中景是什么？中景是山、瀑布，在远景就是远山、云雾，对不对？传统的构图也是这样，我们现在的构图也是按我们传统的构图，去稍微的有一些变化，整体上还是按我们传统的那种大致构图去画的啊。现在的也是，都是从传统的过来，再结合我们现代的写生，都是根据什么？根据我们传统的构图去安排这个结构。少来一点墨，所以画的时候，你看我们这个画近景的时候，树木对吧？要画的什么呀？要画的稍微大一点，画的稍微精致一点，因为它是近景的。我们树枝，我们常讲什么？树为山之眉目。我们先看到什么？先看到近景的树木，你树画的好不好，对吧？才能把你的画面体现出来。你的画的好不好，还是什么？就看你近景的树木画的漂不漂亮，对吧？舒服不舒服？所以说，我们树木很关键，在这个山水画里边啊。画完树干、树枝以后，对吧？画叶子，画叶子是我们前面的这个啊，以什么？以点景、点叶为主。你看啊，我们点叶为主。点叶为主，现代的和传统的点叶，它变化也不是很大，就是我们传统的点叶的时候，它的点的叶子工整细腻。我们现代的这个点叶来说啊，就是什么？要的是写意，就是说把这个我们抒发我们感情的，所以说你看用笔稍微的，可以放开一点，对不对？可以放开一点。点的时候也是啊，我们可以什么？以芥子点为主，可以以芥子点为主。你看啊，画的时候，注意什么？注意它叶子的组合，是不是叶子组合？然后它的浓淡墨的变化啊，一定要注意这个叶子组合、浓淡墨的变化，对不对？先画树头，每一次我们画的时候啊，先用什么？先把树头部分由上向下去画，它树的整体叶子变化是树头部分浓，对不对？浓、淡、青墨的变化。你看啊，侧锋，看它的面积啊，我们点叶的面积是不是？它画出的叶子，侧锋画出的叶子来说，变化自然，变化自然。清水，看调清水，再调重墨，下来，下面我们对吧？树枝少的地方，叶子相对来说，安排的小一点，安排的少一点，一组一组去完成啊。我们点叶的时候要注意什么？一组一组去完成，要把叶子的随着树枝的变化，你看，树枝我们分出前后左右的变化，叶子点的时候要根据我们的小树枝的位置去点。根据我们叶子的位置去点，由浓到淡，由湿到干，是不是？我说老师，叶子颜色不用淡的吗？叶子是用的侧锋吗？对，看我刚才点叶子的时候就给大家讲了啊，你看，我们把笔调好，洗干净以后，清水，笔尖调墨，对不对？
笔尖条墨侧锋用笔，侧锋用笔它产生的叶子的变化，你看它和我们这个中锋不同的地方是吗？它的叶子变化比较丰富。你看，看啊，点好以后侧锋，对不对？这个稍微的水分多一点啊，点叶子的时候稍微水分多一点。你看啊，侧锋过来，它用笔的组合和我们画传统的芥子点是一样的啊，是一样的。你看，我们要是说，我大家画一下，你看啊，如果我们画这个传统的叶子来说，你看是这样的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哎，中锋是不是这样的？哎，我们画现在的这种点叶的话，也是这种组合用笔，只是说把笔锋侧过来，你看，笔锋侧过来，它的组合还是芥字形组合，你看，对不对？它还也是这种组合，它也是叶字，这是芥字形的组合，它就是这个形状不同，对吧？形状不同，它的用笔的重叠的方式是一样的，和我们芥字点是一样的。哎，前面一棵树，你看后边穿插一棵，穿插一棵稍微高一点的。画树的时候，3棵树、2棵树，对吧？大家注意什么？2棵树、3棵树不要什么，这个高度一样，要有高有低，有高有低。我们常讲的树的不同变化在什么？在这个，你看前面树你画的稍微的宽一点、胖一点，对不对？你看这个树形，对吧？稍微胖一点。我们画后面的树形的时候，你看。哎，超过它，对不对？这个可以画一个瘦一点的，你看，哎，一定要树形2棵以上的树就要有变化，哎，一定要有变化。看，穿过来，对不对？穿过来，一定要有变化。你看，哎，前面的树，你看稍微胖一点，对不对？哎，我们后面安排的树呢，可以让它，哎，修长一点，哎，修长一点。然后你看，前面是以芥字点为主的，对吧？以芥字点为主。下面后面我们可以什么？你看，小的小横点，对吧？我们常用的小横点。哎，点叶树一定要注意它前后树形的不同，点叶的笔法也是不同的。哎，注意它的墨的浓淡变化。哎，注意它的浓淡变化。不要怕什么，哎，不要怕费事。我们每一次调墨的时候啊，不要怕费事。哎，把笔洗干净，笔尖调墨，笔尖调墨，让它墨的变化是由深到浅，对吧？由深到浅。哎，下来，你看到下边，到下边以后，随着我们笔中的水分变少，哎，墨也变淡，形成什么？哎，由湿到干，由浓到淡，它的变化，对不对？哎，墨的树叶的变化。下面你看啊，主要的2棵树完成以后，哎，我们可以安排什么呀？你看到后面以后，下面小的灌木，你看可以穿插一个
哎，穿插一个夹叶的小树，哎，可以穿插个夹叶的小树。画这个夹叶的时候，看我们前面是介字点，后边是小的小横点，对不对？你记得下边夹叶树可以画成圆形的，哎，穿插一个圆形的夹叶树，圆形，哎，就是说，哎，我们中间点叶树间隔里边是夹叶树，夹叶树里边可以加什么？哎，可以加点叶树，这样把我们树的层次，对吧？层次分出来，前后的层次分出来，让它有变化，对不对？让它树形、树叶，对吧？都要有变化。哎，树形、树叶都要有变化。你看，这是近景的部分啊。哎，近景的部分完成以后，你看现在我们山石这个树木长在山石的这个后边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说到画完以后啊，后边一定要加一层，哎，加一层山石。为什么？你看啊，如果我们不加后边的山石的话，它的树木是不是它就悬空？给人感觉的树木它没在这个石头上面，它是悬空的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加了后面一个结构以后，你看加了结构以后，哎，我们这个树，对不对？就能长在这个山石上，哎，长在山石上，它就不是说悬空的啊，对不对？你看，给人感觉这就是哎长在这个树的树缝中间，它就不是悬空的。哎，所以画的时候我们要注意它这个树与山石的这种关系，哎，树与山的关系啊。哎，近景的完成以后啊，我们开始画后面的这个这个建筑，我们小房子啊，水岸边的这个小房子，先画什么？哎，先安排前面的山石，对不对？哎，先把前面的山石画出来，哎，安排出来。看披麻村，看啊，还是披麻村的时候，大家注意什么？村到它的山石结构的后面，哎，山石结构的后面，这样去村，对不对？哎，先安排什么？哎，先安排这个是山石的前后安排出来，这就是我们哎房屋下面安排什么？这个土坡的地方，对不对？哎，土坡的地方画出来，对不对？画完以后，哎，我们选择台阶上来，要安排什么？哎，安排这个台阶上来。哎，台阶后面呢，就是我们房屋啊，小房屋靠河的，对吧？靠河岸边的小房屋。画房屋也是先画什么？先画坡顶，对，先把我们的房顶的结构画出来。哎，先把房顶的结构画出来。你看，注意什么呀？哎，注意房屋的透视关系。你看，哎，画出来。房顶，对不对？房顶、山墙、正面结构，哎，这个三个面勾的时候，三个面一定要勾出来以后，让人感觉这才是一个完整的房屋，对不对？哎，这是个完整的房屋。
哎，它江南的水边房屋，你看啊，小窗户、小门儿，你看，对吧？就把这个结构画出来。房顶，我们房顶这个只勾什么呀？哎，只勾这个瓦片的这个竖结构，哎，竖结构就可以。先不勾这个，我们不勾瓦片啊，不勾瓦片。你看，再来一个结构，哎，先画什么？先画房顶。你看，哎，先把房顶画出来。哎，侧面的山墙，对不对？这侧面山墙。哎，正面结构，你看，小门小窗户。哎，先只画瓦的这种竖结构。它这个点景，你看啊，我们这个点景来说，对吧？它的房屋占的比例比较小啊，不是很大，所以说我们画的房屋不能画的太大。你只要把什么，把房顶和我们这个侧面结构画出来就可以。你看，哎，把它的透视，对吧？怕它透视它的结构，哎，我们画清楚就可以，画清楚就可以。哎，然后你看啊，哎，房后面对不对？安排一个栅栏，安排一个栅栏，这就是，哎，外边就是水面啊，你看，对不对？我们下边这空白的地方就是水面，哎，靠近水面的地方，哎，安排一个小栏杆、小栅栏啊，安排一个小栅栏。向后的时候，它是个小的一个这个呃小的个村庄，对吧？几户人家，所以安排的时候靠什么呀？它的前后透视关系靠什么啊？组合，前面的墨稍微重一点，哎，稍微重一点。你看啊，到后面向后画这个建筑的时候，画小房子的时候，你看啊，哎，稍微的墨变淡一点，你看对不对？哎，稍微让它变淡一点，也是不是船了，窗户，哎，小门画出来，画后面的，对吧？你看啊，还有我们什么？还有我们这个树的后面隐藏的，看就是后面被树遮挡的地方，哎，遮挡地方，你看画的时候用淡墨去画，哎，用淡墨去画，哎呦，看，哎，画这个小房屋的时候，哎，用淡墨去画，它也是在树的后面，对不对？不要画太重的墨，哎，简单的画出来就可以，哎，简单的画出来就可以。对，不怕人，我们养的小鸟不怕人。哎，我们画完以后，你看啊，然后我们这个江南水乡常见的什么呀？你看啊，哎，竹林，对不对？哎，你看画这个竹林怎么去画？先勾竹竿，对吧？先把几个竹竿勾出来，然后画竹叶的时候，啊，不是我们画那个工笔的，我们画写意的。你看画写意的怎么去画？就是画写就是什么？哎，介字点、各字点，你看，哎，这就代表哎江边的竹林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哎，就介字点、各字点，你去画。哎，因为我们画的不是这个工笔的，对不对？哎，写意的，所以画的时候随意一点，
哎，越随意，越随意，我们的画面呢，哎，感觉越有意境。要放开笔，画喜的话时候，我们常讲什么？哎，画笔要放开，不要拘谨，是不是？哎，不要拘谨。要求什么？要求哎易到，对不对？要求易到。看，还要注意什么？注意它的，哎，我们每次强调什么？强调它的墨的变化，哎，墨的变化。看，有浓墨，有淡墨，对不对？哎，也注意它墨的变化。看，哎，一看它不是说一看呀特别工整的，对不对？哎，特别工整的，哎，画的你看稍微写意一点，哎，写意一点，不要画的太工整。哎，注意它什么浓淡墨的变化，对不对？有重墨，有淡墨，哎，它把这个树丛的前后，珠子的前后这个透视画出来。到后面都是什么？哎，到后面我们画的时候，前面的树，对吧？墨色相对的重一点，到后边画的时候，哎，这个墨不要重，对不对？因为是树房后面的这个树木，哎，以淡墨为主，看啊，以淡墨为主，还是点一些啊不同的点一些不同的这个墨点，代表后面的树木，代表不同的树木。哎，这是竹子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们江边的杂树。你看，点的树的时候，哎，点这个小树的时候，哎，水分可以多一点。你看，哎，可以多一点。把我们看啊，画完以后，把我们这个小房屋衬托出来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哎，把这个房屋衬托出来。哎，这就是我们讲的啊，黑白的对比，对吧？衬托，哎，用后面的墨把我们前面的房屋，哎，衬托出来。完了以后，你看近景的山石树木完成以后，哎，中景的是吧？哎，我们点景的小村庄完成以后啊，下边就是我们的山峰。画我们南方的山峰，注意什么呀？看我们山峰，咱们的山峰都是以线为主，对不对？以线为主，少村多沟。看以这个山峰为主啊，我们先画前面的，哎，先把前面的结构画出来。我们常讲什么？哎，先定一个山峰的中心，你看是不是？哎，这是山峰的中心，以这个为中心，我们向后延伸它的山峰，对不对？我们常讲啊，先定一个中心，定了中心以后向后延伸过来。你看啊，先勾山峰的外形，对不对？哎，先把它的外形勾出来。哎，先把山峰的外形勾出来。你看啊，注意它山峰的走向，不要说画这个山峰就是一个直线上去啊，对不对？哎，不要一个直线上去，
要让它左右，对吧？左右蜿蜒去上去啊，左右蜿蜒去上去。过来，你看，哎，蜿蜒上去，要有变化，对不对？哎，要有变化。向上，随着墨的变化，近景的墨重，远处的墨轻，对不对？因为墨浅啊，就是我们常讲什么近实远虚，对不对？近实远虚也是靠什么？靠我们墨的深浅变化。哎，深浅变化。哎，小山峰，对不对？哎，南方的山峰都是比较怎么的？哎，比较圆润。哎，比较圆润，不是说我们画北方的那种特别高耸的山峰，哎，都是那种小的丘陵，小的丘陵，哎，把轮廓结构勾出来。你看啊，村的时候，大家看一下，村的时候也是啊，用什么？用我们的披麻皴去皴啊。你看，轮廓线勾出来，结构线勾出来，沿着这个结构线，你看左右。我们常讲披麻皴它的位置是不是？你看它的位置，哎，在轮廓线的后面我们加皴，然后皴的时候是左右去皴，是不是？你看啊，先左后右，先左右，对吧？左右左右，哎，记住这个，你看，对吧？哎，左右左右去皴。它的山的结构，注意还有一点，你看山的结构，左边结构对不对？哎，左边结构，哎，向左的时候向右，对吧？左右左右，它的山峰是这样走势的啊。然后你看左边的结构线短，右边的结构线长，对不对？哎，右边的结构线长，左边的结构线就短，这是它结构的线的变化。哎，先左后右，对。哎，你看啊，哎，大家要是说记不住刚才我们说的皴的这个顺序来说啊，可以扣在公屏上，像同学说的啊，可以再加深一下印象。我们皴的时候，先左后右，对不对？哎，先从左边，再皴右边。你看，哎，左边皴一下，然后皴右边，对不对？你看啊，都是，哎，先左，哎，后右，哎，先左后右，这是披麻皴的啊，哎，披麻皴，我们皴的这个顺序，对不对？哎，顺序，对，左边的长，右边的短，左边的短，右边的长，这是我们勾结构啊，勾山石的结构，哎，注意的地方都是啊，这都是画了多少年以后我们总结的经验。有的同学来说啊，勾的时候你构图，对不对？哎，有时候不知道，哎，老师构图怎么觉得特别别扭，对吧？哎，你掌握它的方法，掌握它的规律，你再画的时候就不会，对吧？就不会看的啊别扭。你看，要掌握它这个规律就可以。哎，不同的山峰，你看啊，如果再换一个，对吧？不同的山峰，你测的时候就按我们讲的来说啊，对不对？一样的，还是按这种规律去处理。
只是山形不同，对吧？它的方法也是还是这样。还是一样。哎，这山峰啊，你看是不是？哎，右左，然后右左，这样蜿蜒的上去，是不是？这样的山峰感觉才有气势啊。如果你看，如果一个直线上去，对不对？哎，直线上去它没有变化，就是常讲的叫什么？哎，老虎皮，对不对？老虎皮，哎，一个山脊过去，左右，对吧？这样去画上去，特别呆板，特别呆板。它山峰没有变化，哎，加一些小结构，你看啊，哎，加个小结构，哎，小的山峰，对不对？哎，加个小的山峰过来，远山，你看它的远山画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哎，都是那种圆乎乎的，是不是？哎，画南方的山峰，哎，都是这种哎比较圆润，一看胖乎圆墩墩的，哎，这种山峰是不是？哎，画北方呢，一看都是特别雄壮、高大、耸立的那种山峰。哎，南北方的山不同，哎，要注意这一点啊。哎，山峰，看，然后过来，后面你看稍微的，哎，我们右边的山峰，对不对？远山高的话啊，对不对？哎，左边的山峰要低一点，哎，左边的山峰要低一点，不要平行，哎，不要平行。你看这边要高，右边要高，哎，我们左边就低。要左边高的话，右边要低。哎，这是构图，就是我们构图的时候注意的地方啊。构图上要注意的地方。哎，山峰完成以后啊，近景的小船，你看，哎，我们要画小船的时候，注意它的什么？哎，注意它的透视关系。哎，近对，近浓远淡，近实远虚，对不对？我们常讲啊，构图也是常讲什么？近实远虚。说是近实近实就是什么？它的墨稍微重一点，哎，稍微重一点，然后越向后，哎，它的墨越淡，对不对？然后越虚，表现的景致也是越来越虚的啊，就是近实远虚。哎，墨就是根据什么？根据我们墨的变化，哎，根据墨的变化去体现它的空间关系，体现它的山的空间关系。有的同学啊画的船，你看啊，注意它什么呀？注意它的透视关系。有的时候老师觉得透视弄不对，你看是怎么回事？是我们这个船棚，你看船棚的透视，你要画对了以后，它的船只，哎，它的透视就对了啊。哎，先画一个这个侧面的，先画什么？哎，先把船棚画出来。你看啊，先把船棚画出来。用这个稍微小一点的这个尖毫啊，我们画山石树木用的都是什么？哎，用的那个稍微就中号那尖毫。哎，我们点景的时候，把船只我们就有一个小的这种尖毫。点景的时候用墨稍微干一点，哎，用墨稍微干一点，不要太湿啊，尤其点景的时候。
控制它的水分，不要说画出来印一大片，对不对？哎，一定要控制它的，稍微墨色稍微干一点，稍微干一点。先把船棚画出来，对不对？你看啊，画完船棚以后，船头挡住了是吧？看啊，哎，船棚画出来，船身是不是？你看啊，哎，然后上面船板，哎，船舷画出来，船舱，哎，船舱用淡墨把船舱淡墨染一下，哎，染一下，你看，这就是一个完整的船只。它的透视效果是什么？哎，从左面透过来，是不是？哎，从左面透过来，这个结构同学们一般都能画的比较正确啊。尤其什么？哎，尤其说你看向右的，比如说我们这个船稍微斜一点的那种结构，对吧？就画不对。看我稍微画一点，看画这个位置吧。哎，你看，这是我们横向的这个船只。哎，稍微竖一点的船只，就有时候同学画不对。你看啊，也是对吧？先画这个船棚，哎，向上，你看对不对？它是这样的透视效果。哎，过来，哎，这样的结构，对吧？这是横向的一个平放的船只，哎，这是稍微竖向的横的一个船只，平放的一个船只。勾完这个船的结构，上面铺船板，铺完船板以后啊，稍微勾一下这船舷位置，它是双勾的，哎，稍微勾一下船舷的位置，船杆固定一下，你看，哎，固定一下，然后你看这个船棚的地方用什么？哎，用一点干笔把这个船棚擦一下，你看，哎，加深呀船棚的结构，你看这样加一下是不是？哎，船棚的这个立体结构稍微加一下就可以，哎，稍微加一下就可以，哎，可以靠近，对吧？靠近岸边的地方可以画一些小栅栏，你看中锋啊，画这个石头，你看画这小栅栏的时候，哎，中锋去勾，哎，中锋去勾，哎，这就是我们水面啊，水面，哎，然后上色的时候就是水面这一块都是水面，哎，然后水中的小的碎石勾一点，哎，稍勾一点，哎，这就是我们画的啊，江南水乡的一个小景，普通深线就可以。先调一个赭石色，哎，我们先调一个赭石色。我们画的啊，今天上色，这个江南的来说，我们都是以小青类为主，哎，都是以小青类为主。你看，先调一个赭石，哎，先调赭石。调完赭石以后，赭石加藤黄，大家记住一点啊，
对，加酸可以，加宣、加后生宣都可以，因为我们画山水来说，为什么要用这个加宣或者是加后的生宣？因为我们这个画面上色的时候，对吧？它用这个有时候它不是一遍颜色，比如上浅酱一遍，但是我们上小青绿的话，有时候上2遍或者3遍颜色，对吧？你宣纸厚的话，它不容易破，对不对？你上了色以后，它的宣纸来说湿了以后，它这个拉力变小。你说要加厚的生宣或者加宣来说，它这个拉力比较大，韧性比较高，不容易损坏。这是加藤黄，你看啊，我们这是加藤黄。树干，先把树干染出来。你看，树干部分，先把树干部分染出来。树干染完以后，对不对？树干染完以后，我们染什么？染山石的地方。树干，你看啊，前面这几棵树，把树干染出来。染出来以后啊，我们下面用什么？用赭石。看小青绿的着色方法啊，一定要记住它的先后顺序。先后顺序。先上赭石，赭石上到什么地方？上到我们山石暗部，就是我们村的地方，对不对？村的地方我们去上赭石。你看，上到这个地方，村的地方上赭石。村到这个地方，大家记住它的先后顺序。先上赭石，赭石的位置在我们村的地方，就是我们山石的暗部，对不对？山石的暗部。上赭石。皮脂，如果有皮脂也可以，皮脂也是生宣的一种，也可以。看啊，山石的暗部，对不对？把赭石上在这个地方。上在这个地方，也是尖毫的啊，也是我用现在上色也是用尖毫的笔。我们勾山石、树木，对不对？点景的，都是用的尖毫。我上色也用的尖毫，也用的尖毫。还有我们台阶的地方，勾一下，用赭石渲染一下，渲染一下。栏杆，对吧？我们勾的小栅栏，对吧？也用赭石去复勾一下，去复勾一下。然后它的小房屋，对吧？小房屋它的窗户、小窗户，还有它的门儿，对吧？都用赭石去勾啊，都用赭石上一下，都用赭石上一下。上面远山赭石，是不是？赭石的位置啊，上赭石的位置还是和我们前面山石的位置是一样的，上在它山石的暗部，就是我们村的地方。村的地方，你看，村的地方去上，把亮部留出来，把亮部留出来。亮部留出来，上别的颜色啊。看，
哎，先把赭石，这是我们小青里打底色的这个步骤啊，对不对？哎，打底色的步骤，先要上底色。哎，底色上底色的第一步，对不对？赭石藤黄，哎，赭石藤黄。用完以后，你看啊，把我们赭石调到赭石，哎，加在我们前面的位置，哎，稍加一点，稍加一点，然后我们再调别的颜色啊，哎，先把赭石这个颜色，哎，一遍上够它，哎，稍加一点，把我们这个颜色稍加一点，然后我们调第二遍颜色，就是第二个颜色，先上的赭石，对不对？哎，先上的赭石。下面我们调亮部的颜色，花青，你看啊，花青，哎，我们来一点花青，花青和藤黄调在一起，对不对？哎，藤黄调一个浅绿色，大家记住啊，我们小青里的底色部分，哎，底色部分。暗部上了赭石，对不对？暗部上了赭石，我们亮部结构，你看啊，留白的地方就是我们山石亮部结构。我们用花青调一点藤黄，哎，调到个浅绿色，大家看一下啊，哎，不用加三绿，现在不要加三绿啊。你看啊，花青藤黄这个两个颜色就可以，这是我们要山石亮部的颜色。哎，亮部的颜色，你看。我们暗部上了赭石，对不对？哎，亮部上一点，哎，亮部上一点，浅绿色，哎，浅绿色，这是啊，我们先上的赭石，对不对？哎，先上的赭石，然后亮部上浅绿，看，上浅绿色，然后注意什么呀？注意它和赭石的衔接部分，哎，赭石的衔接部分一定要过渡一点，一定要过渡一点，你看。稍微让它这个浅绿色不，哎，压住一点赭石的颜色，大家记住啊，稍微压一点赭石的颜色，让它过渡一下。远山，你看啊，远山随着我们远山墨的变淡，对不对？我们常讲什么随类赋彩，也要根据颜色，根据墨的变化，颜色去变化，就说墨重颜色深，墨浅颜色浅，对不对？墨淡了颜色浅，你要记住这个啊，稍加一点，哎，加到它山石亮部，哎，山石亮部，你看是不是？暗部赭石，亮部浅绿色，哎，这是我们底色的着色方法啊，小青绿底色的着色方法。看，哎，先把浅绿上来，这是我们打底色的地方，对不对？哎，打底色的地方，哎，先把底色打好啊，先把底色打好。花青，你看啊，再调一点花青。这次是单纯的花青，单纯的花青我们上到什么地方？你看，远山，对不对？哎，
我们单纯的花青上在远山的地方，哎，远山的山峰、山顶上来一点花青。哎，远山不要加绿色。哎，远山不要加绿色。看，哎，远山用花青去染。哎，远山用花青去染。哎，底色看啊，然后对花青上远山，淡的花青啊，淡的花青，我们上远山。哎，这是底色，对不对？哎，这是底色。然后啊，我们上完底色以后，哎，我们复习一下啊，哎，稍微复习一下，我们这个上小青的底色，先上什么？对不对？暗部先上什么？先上赭石藤黄，对不对？哎，我们有知道啊，同学们有知道，我们开始上颜色，暗部山是暗部上的赭石加藤黄，对不对？知道的同学可以打在公屏上啊。我们加的什么？赭石加的什么？可以加的打在公屏上啊。我们复习一下，加深一下我们的印象，对不对？哎，可以加深一下印象。有的同学来的晚，对不对？哎，有的同学来的早，来的早的同学，哎，知道刚才老师调颜色的时候，先讲的颜色是怎么调出来的？对，哎，对，赭石加藤黄，这是我们，哎，这是我们打底色的第一步，对不对？哎，先上赭石藤黄，然后上完赭石藤黄以后，亮部呢，对不对？下面就是我们亮部招的颜色是什么？哎，花青藤黄，对不对？哎，花青藤黄调出什么颜色？浅绿色，对不对？哎，调到浅绿色。下面加珠标，加珠标是不是它会发红？对不对？开始上底色的时候，哎，就是赭石加藤黄，然后亮部是什么？哎，花青加藤黄，调个浅绿色。对对对，你看，好多同学都记得非常清楚啊，哎，记得非常清楚。对，花青加藤黄，然后下面啊，我们上什么颜色？云，对不对？后边云的地方，还有我们前面水面的颜色。你看啊，需要什么？需要把画面打湿一下。你看，哎，稍打湿一下。需要染云的地方，你看，哎，打湿一下。哎，这需要我们，哎，染云、染水，需要把画面稍湿一下啊，稍湿一下。用清水打湿了以后，我们用这个废的宣纸啊，哎，废的宣纸，稍微把这个下面的水多余的水啊，稍吸一下。你看，哎，把多余的水稍吸一下，不要水太多，是不是？哎，不要水太多，让它潮一点就行，是不是？哎，让它潮一点就行。哎，看多余的水分吸一下，哎，稍微亮一点，对不对？打完清水以后啊，喷完清水以后，哎，稍亮一下，亮一下。这个时候我们上什么颜色？哎，把树叶的地方上一下，哎，树叶的地方上一下。树叶花青，看啊，花青稍加一点淡墨，哎，稍加一点淡墨，调个墨青色啊，哎，稍调一个墨青色。
花青、大墨，看啊，对，暗部赭石藤黄，亮部花青藤黄，对不对？哎，我们底色的颜色，哎，是不是？哎，非常简单，就是3个颜色，赭石藤黄，然后花青藤黄，不需要说调太多的颜色，是不是？哎，底色，我们记住这个规律啊。打湿，我们看我们染匀的方法啊，我们常用的现代染匀的方法都是以湿染匀为主，湿染匀的方法。然后我们水面也是为了什么？为了我们后面渲染水面，哎，为了渲染水面，让它过渡的更加自然，颜色由深到浅，它过渡的比较自然。花青、藤黄，调个墨青色，我们先染点叶的地方，你看啊，哎，点叶的部分，花青藤黄，不是花青藤黄了啊，花青大墨啊，哎，花青大墨，我们点叶子地方由深到浅，也是啊，先点我们梳头的地方，颜色稍微深一点的地方，墨重的地方，哎，稍点一下，由深到浅，给它变化下来。看啊，我边上颜色边加清水，你看，来看一下啊，哎，边上颜色边加清水，哎，让它颜色呢也有个深浅由深到浅的变化，哎，由深到浅的变化，哎，由深到浅的变化，让它你看啊，让它有变化的话，稍加一点什么呀？哎，花青里面稍加一点藤黄，对吧？让这个墨青色，哎，偏一点绿色。你看，我们可以点什么？哎，可以点后边的颜色，哎，后边点叶的地方，你看前面的颜色是不是？哎，发一点青色，哎，后面的颜色，哎，发一点绿色，哎，发一点绿色，这样它的颜色，对吧？虽然是都是点叶的啊，但它前后点叶就有变化，对不对？哎，它就有了变化。加清水，然后你看啊，染这个竹子这一部分，对不对？竹子的部分也是啊，用花青加一点什么？哎，加一点藤黄，调一点绿色去染，哎，稍微调点绿色去染，哎，让它这个树丛，你看啊这个竹子的地方，哎，稍微偏一点绿色，哎，稍微偏一点绿色。后边的树丛，哎，点的树丛也是这个调的这点颜色，你看啊，调的画前面绿的，加一点藤黄，变成个稍微变一点绿色，哎，有一点绿色就可以。哎，这是树丛。我们画匀的地方，哎，看啊染匀，花青、花青、淡墨、花青淡墨，哎，调的时候让它稍微的搅一下啊，我们调和一下，对吧？稍微调和一下，让它两个颜色，我们的墨，哎，对，墨青里边稍加点藤黄，哎，稍加点藤黄，哎，看我们调的时候，你调这花青的时候，花青和这个淡墨的时候，看
稍微多调两下啊，让它充分的墨与花青充分的融合在一起，充分融合在一起，然后染匀，看染匀的时候，我们课里边讲过，对不对？用笔呢要轻，颜色要淡，这是湿染匀的方法。哎，湿染匀的方法。开始的时候，哎，同学们开始染匀的时候，如果我们控制不好匀的这种形状，对不对？哎，控制不了匀的形状，哎，就不用这个啊。我们就是有的就是说，比如说真的要画的时间长了以后，你可以用什么干染匀的方法？干染匀的方法，你能很快的把匀的这个形状处理出来。然后开始的时候我掌握不了匀的这个形状，对吧？我们就用这湿染匀的方法。它的好处在哪？你看啊，它的好处在哪？随时，对不对？哎，随时可以调整云的形状和动态。你看，哎，随时调整，可以深，可以浅，对吧？可以深，可以浅。然后它的颜色，你看我们染云的时候，它的颜色，云的颜色过渡，哎，很自然，非常自然。还有什么？染打湿了以后啊，哎，我们可以随时调整，哎，随时调整颜色的深浅，哎，随时调整颜色的深浅，嗯，对不对？哎，先用浅颜色，哎，把大致的云的形态画出来，你看，哎，云的形态画出来，哎，你看啊，再来一点，哎，先染淡的云彩，对不对？哎，先染淡的云彩，把淡的云画出来。注意什么呀？注意它云的变化。哎，注意云的变化，就是说，你看啊，云薄的地方，靠近山的地方，对不对？云层稍微厚一点。哎，到右边是大面积的这种云的时候，它就说相对来说云层的中间颜色稍微浅一点，哎，稍微浅一点。对，花青加墨。现在我们染云的是花青加墨，大家知道的啊。你看，同学有问啊，云是什么颜色？大家可以打在公屏上，知道的，知道的同学可以打在公屏上。花青，对不对？花青加什么？加淡墨，对不对？知道的同学可以打在公屏上，可以告诉那个同学。哎，有这个同学才看到我们这个课里边啊，才进直播间，我们可以告诉他，我们颜色怎么提调的？我们染云，对，花青加淡墨，调的墨青色。我们常用的染云的颜色就是这个颜色，花青加淡墨。大家还要注意，你看啊，我调这个墨青的时候，是不是？哎，要多调两下，哎，让它墨和花青充分的融合在一起，哎，充分的融合在一起，哎，可以由浅到深，一点一点的去加颜色，哎，一点的去加颜色。靠近我们山的地方，颜色稍微重一点，对不对？哎，颜色让它稍微重一点。你看，让它云和山，哎，自然的结合在一起，哎，结合在一起。注意它什么？哎，注意它颜色深浅的变化，哎，深浅的变化。不用干，你看，
我们染匀的时候，我们在课里边也讲啊，用笔染匀用笔要轻，颜色要淡，这样啊，颜色要轻，用笔要轻，颜色要淡。不要干啊！你很干来说，你出来的就是说颜色来说，你稍微的那个就会有飞白，对吧？你画云不能有飞白，稍微的干一点可以，但是不要太干。哎，水分要合适，对吧？我们染云的水分要合适，要注意它深颜色。你看到我们云层的中间，对吧？云层的中间表现那个云比较薄的时候，淡的颜色去染。哎，淡的颜色去染，是不是？哎，淡的颜色去染，这是我们云中间的薄的地方，对不对？这是云层稍微厚一点的地方。哎，注意它的云的这个薄厚变化，靠什么？靠我们颜色去变啊，靠我的颜色去变化。远山，看我们这点墨青色，哎，上在我们远山的地方，或者上的赭石嘛，或者上的花青，对不对？哎，我们远山上的花青，哎，用墨青色，哎，稍染一下，把山顶的地方稍染一下。哎，这是云的地方，对不对？水面，你看啊，刚才同学就说，哎，这个加不加这个三青，加不加三绿啊？我们现在染水面的时候，稍加一点三绿。你看水面的颜色，花青、藤黄，是不是？你看啊，染水面的时候，花青、藤黄，然后加一点啊，这个颜色染水面的颜色啊，花青加藤黄以后，加一点三绿，对不对？哎，这是染水面的颜色啊，藤黄、花青、藤黄加一点三绿，染水面，你看。水面的颜色和我们墨一样，上这个水面颜色也是近实远虚，对不对？近实远虚，近实远虚，让它颜色过渡打湿了以后，看啊，看我们打湿了画面以后，是不是？你去渲染水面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它过渡的颜色很自然，你看，很自然，由深到浅，哎，由深到浅。还有啊，我们染水面，注意看，我用笔不是这么来回去这个上色的啊，不是来回去上色的，是一个方向，对不对？由左向右一个方向去上色的。注意上色的笔法，这是关键。过来，你看，哎，这是水面的颜色，哎，这是水面的颜色，哎，靠近岸边，你看啊，靠近岸边，花青，看啊，稍来一点花青。我们这个水面都是绿的啊，绿色的水面，你看，靠近山石岸边的颜色，稍加一点花青，哎，稍加一点花青，这是单纯的花青啊，现在没有别的颜色，也没加藤黄，也没加绿色，哎，稍单纯的花青加一下，加在我们岸边的地方，是不是？哎，让它靠近岸边的颜色稍微重一点，稍微深一点。
哎，稍微正一点，稍微深一点。哎，这是我们水面的颜色。哎，水面的颜色。然后花青，还是调一点花青。上面的瓦的地方，你看啊，南方常见的什么灰瓦白墙，对不对？哎哎，用这个花青，哎，把我们瓦的地方染一下，单纯的花青，对不对？哎，单纯的花青，稍微染一下，哎，稍染一下。夹叶树，你看啊，哎，我们夹叶树，花青还是花青啊，浅绿色，调个浅绿色，把夹叶树点一下，这是绿色的，因为夹叶树的我们后面要上，也要覆盖一下这个别的绿色，哎，先要打底，对不对？哎，先要打底色，要打个底色。看底色完成以后啊，下面开始上第二遍的颜色，山石部分啊，上第二遍颜色。我们以什么为主啊？以这三绿为主。哎，以三绿为主，三绿。哎，你看啊，三绿为主。上在什么地方？你看我们上去位置啊，上在我们山石的顶部啊。哎，山石的顶部，看，哎，上在这个位置。哎，上到这个位置，你看，就在山石的顶部去上，然后你看啊，上的时候注意什么呀？哎，注意我们下边赭石的部分，哎，赭石部分，你看，稍留一点，哎，稍留一点，稍微覆盖一下，让它这个三类和这个嘛呀，用这个赭石过渡一下，哎，稍微过渡一下，一定要注意它三类和赭石的过渡颜色。看，再来一点，上在山石的顶部啊，哎，上在山石的顶部。随着我们，你看，也是随着我们墨的变浅，墨的变浅，然后我们再上远山，是不是？哎，再上远山，颜色稍微浅一点，哎，稍微浅一点。颜色啊，尤其我们上颜色，上山上的颜色，要根据什么？根据我们墨的这个浓淡，哎，颜色有深浅的变化。不要说，你看，比如说我们后边啊，后边你这墨淡的话，如果上色上的太重，就会把什么呀？哎，就会把这个墨线掩盖，就会把墨线掩盖。掩盖了以后，有没有墨线作为一个这个衬托传神颜色来说，对吧？你后期如果不用这个墨提的话，整个画面它会什么发灰，这是一点啊，不透亮发灰，这是个原因，对不对？这也是个原因。所以上色的时候要注意什么？尽量避开墨线，也不要说颜色不要覆盖住墨线，就是说，你看前面墨重的话，颜色可以上的稍微重一点，对不对？稍微重一点，到后边墨淡了以后，你还上那么重，对吧？它颜色没有个这个深浅的变化，你根据我们的画面来说，对吧？近实远虚，还有什么近处的墨重，远处的墨轻，
根据这个变化，我们去上色，对不对？哎，根据这个变化去上色。哎，末端了，我们上的颜色稍微浅一点，对不对？要根据我们画面去调整颜色的深浅。再来一点，你看啊，上完3滤以后，局部，哎，稍加一点什么呀？局部稍加一点三青，是不是？哎，加一点三青也可以，做一个画面的调整。你看啊，三青一点就可以，哎，三青的颜色，也是加在什么？哎，加在山头的山顶的地方。你看啊，哎，加在山顶的地方，来一点，哎，山顶地方来一点。这个三青不要加的太多，对不对？哎，还是整个画面我们还是以3滤为主，哎，还是以3滤为主，三青稍加一点，哎，三青稍加一点，局部你看局部的山石是不是？哎，局部的山石稍加一点。哎，近景的，你看啊，近景的水面，花青、藤黄、3绿，哎，把近景的水面稍加一点，对吧？整体让它近景的水面要颜色重一点，哎，颜色稍微重一点。颜色稍微重一点，看，哎，这就是我们啊，我们整体的颜色位置啊，我们有这个，你看，择字性构图，你看啊，哎，我们落款在我们右边，你看啊，在左边啊，在左边，在左边去落款，